是常荣。今天我们来学这个单词 ：kiwi fruit， 猕猴桃。例句时间 ：kiwi fruit is sour and sweet。猕猴桃是酸甜的。Sour， 酸 ；sweet， 甜。欢迎继续收看常荣的其他节目，下个单词见。